咱台湾的水价已经31档唔捌起落，张台水公司嘛已经将水价检讨报告送到经济部，只是讲若要互台水的营运会当拍平哦，水价平均就爱起26%。经济部长郭志辉早起是强调讲，水价敢要起，可以讨论。水价如果调涨或者是不调涨，那么对这个国内的这个物价会产生什么样的变异？那第二个就是说，如果我们经过这个水利署的讨论，那么台水公司可以再怎么样的透过这个管理的方法，透过这一些成本控制的方法，是不是有各种对应的方式？我想这个目前都还在水利署的研讨之中。目前是风声讲哦，水价会来增加急剧，用水10度以下用户是无被调整来稳定民生物价。只是讲台水公司统计，即马卖一度电就要赔2.45块，今年可能会赔59亿外。经济部水利署的发言人郑正嘛强调讲，若要调整水价，嘛要考虑到对总体经济的影响。